凤凰每周新闻由选择 State Farm 让您稳健一生。中国东方航空全新起航，静候您到来。劳力士华人独家代理李新华翡翠金城。纽约人寿传家之宝，华明胜律师事务所联合赞助播出。美国疫情趋于平稳，将展开实检测。美首款新冠疫苗展开最后阶段实验。晚上好，欢迎收看7月27日的凤凰每周新闻。新闻首先带您来关注，在经过连续数周确诊人数急剧增加后，有迹象表明美国的新冠疫情可能回到了一个相对平稳的状态。美国总统特朗普27号表示，为了加快新冠检测的效率，美国将开始进行实检测。另外，美国新冠疫苗的研发已经进入最后一个阶段。美国约翰霍普金斯大学的数据显示，在美国全国范围内，过去7天的每日新冠确诊大约为66000人，这已经是10天以来的最低平均值。在疫情严重的亚利桑那、德州和佛州，从6月以来，新冠确诊人数一直在飙升，但近期这几个州的曲线图都出现了平缓，甚至略有下降。分析指出，这得益于各州在上个月宣布撤回复工复产的相关政策，比如关闭酒吧等场所，有效阻止了新冠病毒的传播。不过目前还无法判断这一下降趋势是否能够持续。在过去一周，美国有22个州的确诊人数仍然在继续上升，20个州相对稳定，8个州确诊人数开始下降。为了解决美国新冠检测耗费时间过长的问题，特朗普当天宣布，美国将会采用实检测。To decrease the turnaround times for testing, the first two laboratories have been approved to provide pooled testing. They're pooled. Now, pooled testing will reduce turnaround times by substantially more than 50%. 另外，特朗普透露，美国一家研发疫苗的公司在27号正式进入了第三阶段临床试验。We will achieve a victory over the virus by unleashing America's scientific genius, which is what it is. I'm therefore, proud to announce that this morning, the Moderna vaccine has officially entered phase 3 already, and that's phase 3 clinical trials, the final stage before approval. 凤凰卫视王冰如、王天翼，华盛顿报道。另一方面，美国生技公司莫德纳27号开始新冠疫苗研发第三期，也是最后阶段的临床实验。按计划，将有30000名志愿者参加这一轮实验。而美国政府宣布对莫德纳的投资翻倍，总计接近10亿美元。首个新冠疫苗的大规模临床实验，这款疫苗由美国国立卫生研究所与莫德纳公司联合研发，第三期实验正式起决定性作用的最后阶段，预计共招募30000名志愿者，在全美89个地点进行，是全球目前最大规模的新冠疫苗临床实验。美国政府此前宣布，在4.83亿美元基础上，再向莫德纳公司投资4.72亿美元，用于疫苗研发，总计近10亿美元。美国过敏和传染病研究所所长福奇表示，如果招募实验人员的进展非常迅速，实验结果最早在10月初可能就会公布。实验旨在证明这款疫苗在预防新冠肺炎方面有高于60%的有效性，并具有安全性。据悉，若实验成功，莫德纳有望在2021年生产5亿剂疫苗。当天受到政府投资利好消息提振，莫德纳股价一度上涨11%。这款疫苗是160余种正在开发的新冠疫苗之一。世卫组织估计，目前有约25种不同的疫苗正在进行人体实验。莫德纳、阿斯利康和辉瑞等公司开发的疫苗最早显示出良好的免疫反应。凤凰卫视陈经纬、江广富纽约报道。另外，美国疫情的爆发已经几个月来，小商业者受到了巨大的冲击，其中也包括了很多华裔商家。我们来看他们是如何在疫情中求生的。
文医生所在的这家眼科中心有十家分店，是加州规模最大的华人眼科中心。因为疫情在三月中旬关闭，期间他们迅速做出调整，开放网络就诊和镜片销售渠道。如果真的眼睛有红啊，红眼病啊，或者眼睛有不舒服的，我们通过 video， 我们通过 online 的一些 web portal 可以看到病人的眼睛的情况，也会给他们开处方药，给他做一些眼睛上的诊断跟 treatment。 由于眼科中心被划归为必要商家范畴，五月初已经谨慎重开，所有诊室都会充分消毒，主营业务专注在儿童矫正视力等方面。我们现在总体的生意额的话，大概已回到之前的60%-70%，大部分是一些 OK 镜、塑形镜片，他们的镜片需要更换，所以他们这些patient 都会也一定要回来。由于疫情蔓延，很多病人都推迟了原本预约就诊时间。目前店里充分消毒和防疫措施，让他们安心不少。有讲述他们会怎么样，把客人病人的那个时间错开，然后有什么防护措施，然后小朋友的眼睛也好像最近也越来越不太好，那我们就不想要再往后延了。进来也会要就是手部消毒，然后也需要量体温，然后也可以看到店里面人就少很多，就不像以前就是可能patient比较多，那现在就感觉大家的时间都有错开，所以感觉还很不错。如今加州多个地区疫情进入失控状态，一部分六月经济重启的措施被迫撤回。凤凰卫视刘海平，旧金山报道。另外，加拿大不列颠哥伦比亚省一名华裔医生日前入禀不列颠哥伦比亚省高等法院，要求法院发出禁止令，停止省政府实施第三阶段的经济重启计划，除非省府颁令强制在室内公共场所戴口罩。华裔医生威利向不列颠哥伦比亚省高等法院提出申请，要求法院颁布禁止令，叫停该省第三阶段经济重启计划，除非省府下令强制要求在包括医院、学校、公共交通、餐厅、影院等室内公共场所戴口罩。 Under BC laws, nobody is permitted to cause a health hazard, and so the question before the courtis whether or not the government has acted in a manner that is causing a health hazard by operating in phase three, by reopening the economy, allowing social interactions to increase without implementing a mandatory mask policy. 但是不列颠哥伦比亚省公共卫生官却坚持表示，相比洗手和保持社交距离，戴口罩的防疫效果最差，并称由政府颁令强制戴口罩手段过于严苛。It is not my expectation that we will require mandatory masking in indoor spaces. We know that it is an additional layer on top of the other layers that we use to keep each other safe. And it is the least effective of the many layers that we have. 但是威利医生律师团队指出，近两周来，不列颠哥伦比亚省新增确诊病例每天都在回升。卫生官的说法与多项科学研究的结果相反。该省高等法院最快将在8月5日开庭审理该诉讼，但目前省府还未做出法律回应。凤凰卫视张家胜温哥华报道。2020施坦威钢琴首届加拿大青少年线上钢琴大赛颁奖典礼近日圆满举行。颁奖典礼分三天举行，每天公布了一个赛区的选手奖项，以线上的形式与琴童们共享获奖的荣耀。本次比赛共分四个赛区，温哥华、卡尔加里、多伦多及渥太华，共计超过500名学生提交了1000多个视频作品参赛。我们希望这些小艺术家们可以体验到他们在这个过程里面努力过，付出过，还有认真过，其实这些都会成为他们成长的一个非常重要的条件。 Particularly at the younger ages, how incredibly talented these kids were.
and, you know, playing at a very, very high level, not just technically. I mean, I think everybody who's in this competition, the technical level is very, very high. But they were most impressed with the musicality. 斯坦威公司表扬了这个新赛制，表示疫情提供了一个新的契机，把音乐教育及演奏形态带进了数码时代，推广音乐到更广阔的世界。It really gives me great confidence that music is going to actually, you know, proliferate and prosper in the digital age, because now we're able to connect people together seamlessly.比赛设立了九个不同的奖项，每个奖项均提供奖杯和证书以资鼓励。其中全能奖的获奖者能获得一节钢琴传奇大师 Gary Groffman 的线上大师班。凤凰卫视黄山李玉敏温哥华报道。好，广告过后我们来看更多的消息。感谢回来，我们来看今天来自美国各地的简讯。白宫27号证实，国家安全顾问奥布莱恩新冠病毒检测结果呈阳性，成为白宫确诊的最高级别官员。白宫发表声明称，奥布莱恩症状轻微，他已进行自我隔离，并在安全的地点工作。总统特朗普及副总统彭斯都没有受到传染的风险。国家安全委员会的工作也继续进行。彭博社引述消息人士称，奥布莱恩是在一场家庭活动中感染病毒，而美国政客网报道指不清楚奥布莱恩如何感染，也未知近期他与特朗普有多少面对面的接触。白宫此前表示会定期为白宫工作人员进行病毒检测。谷歌公司发言人周一表示，将允许员工继续在家办公，直到2021年7月。受新冠大流行影响，该公司决定将延长远程办公的期限。谷歌首席执行官皮柴在给员工的备忘录中表示，为使员工能够提前计划，将在全球范围内为那些不需要在办公室工作的职位提供自愿在家工作的选项，至2021年6月30号。谷歌希望此举能为员工在接下来的12个月中平衡工作与照顾家庭之间提供灵活性。据《华尔街日报》报道，这一变化将影响谷歌约20万名员工。在疫情期间，科技行业引领了远程工作的潮流。大多数科技公司都宣布，大部分员工可以在家工作直到2020年底，或者尚未敲定返回办公室的时间表。亚马逊和苹果已经宣布员工可以在1月份返回。Twitter 和 Facebook 等公司表示，他们计划允许一些员工无限期地继续远程工作。美国大型零售商 Target 27号表示，将在感恩节关闭商店，以避免人群聚集。通常感恩节期间的黑色星期五是零售商店一年中最繁忙的购物日之一。Target 还表示，计划从10月开始开启实体店和线上的促销潮。另外，在节日前 ，Target 还将安排超20000种生鲜和冷冻商品，可供路边取货。由于新冠疫情，不少零售连锁巨头都在改变销售计划，以此来满足消费者的期待，并保障员工的安全。亚马逊推迟一年一度的 Prime 会员日，迪克体育用品周一也宣布其感恩节关门的计划。而 Target 的竞争对手沃尔玛上周就已宣布将在感恩节期间关闭商店。自从5月份非裔男子弗洛伊德被警方暴力执法致死事件发生以来，全美的抗议示威不断的演变升级。在俄勒冈州波特兰市的抗议活动迄今已经持续了2个月，示威者和联邦执法部门的激烈对峙愈演愈烈。周日晚间，抗议活动以和平方式开始，但随着夜幕的降临，情况变得越发的严重。联邦执法人员随后宣布，这是一次非法集会。周一凌晨，联邦执法人员多次发射催泪瓦斯、闪光弹和胡椒弹，以驱散聚集在波特兰当地法院外的大批抗议者。一些抗议者爬过了法院周围的围栏，而另一些人则通过燃放烟花击打围栏，并向法院大楼投射灯光以示不满。执法人员花了数小时驱散人群，多人遭警方逮捕。凤凰卫视综合报道。我们来关注一组来自两岸3地的短消息。美国驻成都总领馆按照中方要求在27号闭馆，并由中方主管部门接管后，外围连夜竖起新的围板围封。
工人连夜开工，在前美国驻成都总领馆正门外两侧，距人行道约一条行车道的位置，竖起两列高约三米的金属柱，在封上围板，把建筑物围封起来。而大楼内仍建有灯光亮起。前美国驻成都总领馆是在27号上午10点后由中方主管部门接管，外墙原有的相关文字标识随后也被遮盖，并加装白板封闭。中方表示，要求美方关闭成都总领馆并实行接管，是对美方关闭中国驻休斯顿总领馆并强行进入馆舍的正当和必要反应。香港的新冠肺炎单日确诊人数再创新高，截止到27号凌晨零点，新增145例，本地感染占142例，连续第6天破百。另外，再有4名确诊患者去世，累计死亡人数上升至22人。连续多日新增确诊超过100例，有确诊者要等候超过3天才能获安排送院治疗。专家担心，公立医院负压病床濒临饱和，耽误患者的治疗，并增加家居病毒传播风险。大陆在2008年赠台湾两只熊猫团团和圆圆，今年6月底，圆圆生下第二胎熊猫宝宝，28号即将满月。台北市立动物园举办命名活动，即日起开放网络征集好名，盼民众集思广益，预计8月底公布结果。凤凰卫视综合报道。好，休息过后我们再来关注今天的财经消息。另外，在财经方面，美股周一在科技股领涨下全线暴升，市场关注企业财报、经济数据、美联储决议以及国会关于新一轮疫情纾困计划的谈判。我们来看星期一华尔街股票市场走势情况。美股在周一走势开盘就出现稳定上升，全天都是高位盘整收盘的时，三大指数也是以上升作收。那么这个星期投资人高度关注就是公司盈利状况消息。那么在这个星期，大型科技龙头股相继公布业绩，其中包括苹果公司、亚马逊公司、脸书公司、字码表公司。在星期一走势比较好的有苹果公司升幅2.3%，那么亚马逊公司1.5%，所以纷纷对三大指数高开高走，都是造成了推升的动力。到目前为止，标准普尔500指数成分股当中已经有128家公司公布业绩，81%的都是超出市场预期为好。不过券商也把第二季度的盈利呢同比向下修正了40%，所以可能轻而易举就会达到市场预期。另外，投资人也关注的是从星期二到星期三一连两天联邦储备局的货币政策的决议，同时呢还有国会山庄正在酝酿推出的新一轮是提振经济的一些经济补助计划。所以呢在这方面的那个宏观消息的支撑之下，投资人认为无论联储还是政府都会进一步的扶助经济而慷慨解囊，所以三大指数是受这个消息的影响。但是呢，黄金也在星期一呈现大幅上升，创历史新高纪录，盘中一度达到了1943美元一盎司。投资人也关注的是经济数据，在星期四即将公布美国第二季度的国内生产总值。不过现在为止，投资人还是持审慎乐观的态度，好像注意力更多的集中在公司的盈利前景。以上是星期一情况，凤凰卫视庞哲纽约报道。我们来关注由 TD Ameritrade 德美利证券提供的全球财经指数。以上全球财经指数由德美利证券赞助播出。另外，在社区新闻方面，美国人口普查局于近日再次举办了一场电话新闻发布会，除了例行更新2020人口普查下一阶段的行动，更强调了丹佛地区的回复率。
根据数据显示，截至7月22日，全国人口普查回复率为 62.3%。 而本次有请到的人口普查局中文发言代表李红美则再次在讲话中重申人口普查的重要性和迫切性。他表示，如果社区居民不尽快回应2020人口普查，则可能导致该社区错过未来十年每年的联邦资金。所以每个民众的回应都至关重要，每个未被计算的人每年都会让社区错失重要的利益。我们的社区呢，必须依靠这些联邦资金用于在道路、医院、急救服务、学校和儿童午餐以及老人服务。这个我们都是在每天都会每天我们会遇到的事情，跟人口普查的数据是完全有紧切的关系。此外，李女士还提醒公众，从8月11日开始到10月31日，人口普查局专员将会对没有填表的住户进行敲门填表。同时，人口普查局在某些区域这个月已经开始了人口普查专员的调试性上门服务。鉴于近期的新冠疫情，人口普查局专员会全程佩戴口罩并穿戴 PPE， 遵守公共健康的规则，包括社交距离。填写人口普查问卷最多花费10分钟。他还提醒民众，当面填表的时候一定要遵守社交距离，这不仅仅是为了公众的安全，也是为了人口普查员自己的安全。而民众若担心与人口普查员的接触，最好的方法就是自主填表，在8月11日之前完成人口普查问卷。凤凰卫视林汉琴洛杉矶报道。我们来看一下未来24小时的全球天气情况。以上就是这节新闻，更多的新闻资讯请登录凤凰新闻微信平台，感谢您的关注。凤凰每周新闻有选择 Stay Far，让您稳健一生。中国东方航空，全新起航，静候您到来。劳力士华人独家代理李新华翡翠金城。纽约人寿传家之宝，华明胜律师事务所联合赞助播出。